国务委员兼外长王毅周六应约同美国国务卿布林肯通电话，在中美关系部分，王毅重点谈到台湾问题，敦促美方应当回归一个中国原则的本意，停止纵容支持台独行径。中美外长近2次通话都重点谈到台湾问题，是中方向美方传递出的清晰信号。而在今年的政府工作报告中，也纳入了贯彻新时代党解决台湾问题的总体方略这一表述。这一方略有哪些内涵？来看看解读。国务委员兼外长王毅周六应约同美国国务卿布林肯通电话。王毅表示，当前中美关系最重要的仍然是推进和落实两国元首视频会晤共识。美方近期一些言行与上述目标背道而驰，中方表示严重关切。王毅还重点谈及台湾问题，他强调，台湾是中国领土不可分割的一部分，台湾问题是中国的内政，美方应当回归一个中国原则的本意，停止纵容支持台独行径，停止干涉中国的内政，以实际行动维护中美关系大局。近期中美外长频繁互动，11天前的2月22号，王毅就应约同布林肯通电话。他指出，美方推出所谓新版印太战略，公开把中国列为地区首要挑战，还试图把以台制华纳入美地区战略，这明显是在发出对华围堵遏制的错误信号。而布林肯就回应表示，正如拜登总统多次表示，美方不寻求搞新冷战，不寻求改变中国体制，反对台独，无意同中方冲突对抗。外界注意到，这是拜登政府高层第一次修改相关措辞，由此前的不支持台独改为反对台独。观察认为，中美外长近2次通话都重点谈及台湾问题，是中方对美方传递出的有力信号。当前美国在处理乌克兰危机中实际上呢是处于窘境的，它挑起了乌克兰与俄罗斯之间非常严重的这种冲突，而这种冲突的未来的这种取向是非常的令人不安的，而美方呢又解决不了。这个时候他想在对华关系处理中寻求与中方的这种合作，这就表现出来了美对华政策中间的这样的一种极端的功利性色彩。因此我们说，在当前国际形势处在一个非常重要的转折点的时候，我们向美方表达出来，要在台湾问题上负责任的进行一种处理，只有这样，中美双方在更广泛的领域中才可能会有更有积极意义的合作。13届全国人大5次会议将于3月7号下午3时举行记者会，邀请国务委员兼外交部长王毅就中国外交政策和对外关系相关问题回答中外记者提问。王毅如何论述中美关系及台湾问题备受关注。深圳卫视记者注意到，在去年3月7号举行的13届全国人大4次会议记者会上，王毅在回应中方怎样看待美国对台政策时重申，一个中国原则是中美关系的政治基础，是不可逾越的红线。中国政府在台湾问题上没有妥协余地，没有退让空间。在今年的政府工作报告中，涉及两岸关系的部分也使用了新表述，也就是贯彻新时代党解决台湾问题的总体方略。2021年11月，中共19届六中全会审议通过中共中央关于党的100年奋斗重大成就和历史经验的决议，首次提出新时代党解决台湾问题的总体方略。两岸舆论对此高度关注，讨论热烈。香港中评社分析认为，政府工作报告的涉台表述方向明确，定力十足，既反映了新时代中国共产党解决台湾问题的总体方略，是指导未来大陆处理台湾问题和两岸关系的大政方针，更反映了复杂严峻形势下把握主导台海大局的信心、决心和定力。外界也注意到，今年的政府工作报告还要求，新的一年国防和军队建设要全面深化练兵备战，坚定灵活开展军事斗争，捍卫国家主权、安全、发展利益。国防部发言人也多次强调，近年来，解放军在台岛周边海空域组织多军兵种力量，多批次舰机开展常态化巡航、警巡等任务，就是要坚决打击台独
分裂势力的嚣张气焰和谋独行径，守疆护土义不容辞，台独挑衅一日不止，中国人民解放军捍卫国家主权和领土完整的行动就一刻不能停，也不会停。中国台湾网的评论称，我们有理由相信，新的一年里，中国人民解放军必将以强大的力量、坚决的行动、实战的标准，坚决回击和反制台独及国际干预。台独和国际干预有多么猖獗，军事反制行动就会有多大尺度。14亿中华儿女，200万人民解放军有足够的决心和能力迎接挑战。美方近年来不断用所谓法案来加强对华全面竞争，其国内法除了把黑手伸向了台湾问题，还不断企图对全球高科技产业链进行长臂管辖。美国国会近期通过美国竞争法案，还正在酝酿通过美国芯片法案等。对此，13届全国人大5次会议发言人张业遂周五表示，美国如何提升自身竞争能力是美国自己的事情，以中国发展为借口，将中国作为战略竞争对手的做法，只会破坏中美互信与合作，也必将损害美国自身利益。在台湾问题上，我们会尽最大努力实现一种和平的统一，但绝不排除在不得不的情况下，以一种更强有力的方式实现统一。所以我们在相关的军事斗争准备方面做了充分的准备。台湾问题的解决最终的主导权是在大陆一方，无论台独势力或者是支持怂恿台独的外部势力如何泛滥和猖獗，它都不能够阻挡中国以和平方式或者是以非和平方式实现祖国最终统一的最终目标。另据美国驻华大使馆周六消息，美国驻华大使尼古拉斯·伯恩斯周六已抵达北京就职，与他同行的还有因疫情延后出行的美国使团人员和家人，他们将隔离3周。此前，美国驻华大使这一职位已空缺10个月之久。中国外交部发言人汪文斌此前曾表示，中方希望新任的美国驻华大使致力于促进中美两国的友好合作，为推动中美关系健康稳定发展发挥建设性的作用。他来华之后，我相信在随后的中美在不同议题的处理中间，会有更便捷的相对而言更顺畅的这种交流，从而使得在双方共同关注的一些议题方面呢，有一些积极的或者说是可预期的这种成果。当然了，我们必须指出的是，他必须要学会一种入乡随俗式的换位思考的这样的一种处理外交的这种方式。在此次通话中，王毅与布林肯还就乌克兰最新局势交换意见。王毅指出，凡是有助于缓和局势和政治解决的努力，中方都支持；凡是不利于推动外交解决，而是拱火浇油使局势升级的行动，中方都反对。周日下午，第2批共2架接返自乌克兰撤离中国公民的临时航班先后安全回到国内。目前俄乌战事持续，双方都指责对方破坏停火协议，阻碍开放人道走廊。据央视新闻客户端消息，在经过8个小时的静默状态后，俄武装力量已恢复进攻。布林肯通报了美方对当前乌克兰局势的看法和立场。王毅表示，乌克兰局势发展到今天这个地步，是中方不愿意看到的。作为联合国安理会常任理事国，中方始终根据事情本身的是非曲直决定自己的立场和政策。中方认为，解决乌克兰危机还是要按照联合国宪章的宗旨和原则办事：一是尊重和保障各国的主权和领土完整；二是坚持通过对话以和平方式解决争端。我们希望战火尽早停下来，现地局势得到缓和，有效保障平民的生命财产安全，防止出现大规模人道主义危机。王毅指出，乌克兰危机最终只能通过对话谈判解决，凡是有助于缓和局势和政治解决的努力，中方都支持。中方将继续为和平发声，为和平尽力。我们鼓励俄乌直接谈判，谈判不可能一帆风顺，但国际社会应当持续予以配合支持，直到谈出结果，谈出和平。我们也鼓励美国、北约、欧盟与俄罗斯开展平等对话，直面多年来积累的矛盾和问题，重视北约连续东扩对俄安全环境造成的负面影响，按照安全不可分割原则，寻求构建均衡、有效、可持续的欧洲安全机制。
此次通话也是中美外长继2月22号后的第2次通话。中方的立场呢，也表明了这是俄乌冲突或者说俄乌矛盾呢，朝向一个真正解决方向必然要经过的这么一个过程。所以我想在这个问题上应该说外界不应该对中方的立场包括中方的这个具体的行动有任何的怀疑反而呢，国际社会更多的一些国家或者说行为体应该和中方共同努力。据中国驻欧盟使团微信公众号周日的消息，据报道，欧盟外交与安全政策高级代表博雷利日前表示，欧美军无法充当俄乌的调停人，只有中方能做到，中国必须发挥作用。对此，驻欧盟使团发言人回应称，我们高度关注乌克兰局势，希望战火能够尽早停下来，形势能够得到缓和，平民生命财产安全能够有效保障，大规模人道主义危机能够避免。我们鼓励俄乌直接谈判，也鼓励美国、北约、欧盟与俄罗斯开展平等对话，直面多年来积累的矛盾和问题，按照安全不可分割原则，寻求构建均衡、有效、可持续的欧洲安全机制。据央视援引俄罗斯塔斯社的报道称，乌方代表团确认将于周一举行第3轮俄乌谈判，会谈地点仍在白俄罗斯。俄罗斯外交部也于当天表示，期待通过与乌方的会谈，恢复顿巴斯地区的和平。尽管谈判呢已经举行了，但是我们看从双方要解决问题的一些根本立场来看呢，分歧和差异还是比较大所以我对第3轮谈判的预期呢，应该说双方呢现在还是处在一个要不断的去培养或者说积累互信的这样的过程。短期内应该针对一些所谓的原则问题呢，不会有太大的这种空间。周六，俄罗斯总统普京表示，对乌克兰的军事行动正按照俄总参谋部既定的计划和时间表在进行，打击乌境内军事基础设施的任务已接近尾声。普京还特别强调，俄罗斯将把任何国家在乌克兰领空设立禁飞区的决定视为对俄开战。周五，北约30个成员国在布鲁塞尔举行会议时也达成一致，声明不会在乌克兰设立禁飞区。相关话题来连线外交学院战略与和平研究中心主任苏浩。苏先生您好。11天内，中美外长第2次通话，王毅在通话中再次表达了中方对美方在台海问题上言行的严重关切。结合近段时间拜登政府的台海政策表现，你有什么样的观察？美方实际上就在拜登总统的这个要求之下，派出了一个高级别的这种美国的前政府的高级的国防安全官员到台湾访问这里边包括小布什政府时期的美国的参联会的主席穆伦带领的一个高级代表团。那么访问当中呢，实际上和台湾方面做了一些密切的这种安全和军事方面的一些互动，这点确实引起我们非常高度的关注。应该说，美国方面呢，向台湾派出的这种高级别的跨党派的这种前政府高官的访问团，实际上是要想安慰台湾方面，一个台湾方面一种某种程度上的定心丸，也就是说，美国实际上可能要对台湾还要坚持他的所谓的承诺。那么在面对中国大陆对台湾的这个高强度的这种政治的、经济的、安全的追求统一的这种努力的工作呢，应该美国方面呢是感觉到有种压力的，因为台湾的这种台独分子完全靠着美国来支撑起他和中国大陆的对抗。那么如果没有美国的强力的支持，台湾方面可能就会心虚，可能就很难以支撑他和中国进行这种中国大陆进行挑衅的这种安全上的、政治上的这种地位。所以我想，美国方面这次派出这种高级别代表团呢，就是要想给台湾方面释放一个信息，美国还是想试图支持台独的这种取向，来和中国大陆的这种安全方面来进行制造这种压力。应该说，这种做法显然是违背的一个中国的原则，违背了美国对台湾问题上向中国大陆做出的承诺，应该说是对中美关系的稳定呢是不利的。好的，也谢谢苏先生跟我们共同在线分享的观点，谢谢。中共中央政治局常委、国务院副总理韩正参加了港澳地区全国政协委员联组会，全国政协副主席、港澳办主任夏宝龙等出席。韩正提出，香港抗疫要有信心，最宝贵要有行动。他再三敦促，必须加大力度做好抗疫工作。
在认真听取委员发言后，韩正表示，在以习近平同志为核心的中共中央坚强领导下，我国发展又取得新的重大成就。中央始终坚持一国两制、港人治港、澳人治澳、高度自治方针，坚定维护香港澳门的繁荣稳定。当前香港疫情形势严峻，特区政府要切实承担起主体责任。中央各有关部门和地方要全力支持，确保物资供应，加强医疗救治，落实落细防控措施。韩正充分肯定港澳地区全国政协委员认真履职尽责，希望大家再接再厉，坚定支持行政长官和特区政府依法施政，齐心协力做好防疫情、稳经济、保民生等各项工作，为一国两制事业做出更大贡献。相关话题来连线特约评论员陈斌。陈先生您好。中国把今年经济增长目标设立为5.5%，同时把国防预算增加7.1%，引发国际关注。那他们是如何来评说中国经济和国防预算的呢？梅西你好，对于中国呀，把经济增长目标设立为5.5%，是数十年来最低的经济增长预期值。不过呢，海外媒体认为，虽然这个经济增长目标符合逻辑，但可能有点保守。2021年呢，中国把经济增长目标预设为6%以上，实际结果呢是去年的这个经济增长率达到了8.1%，超过了全球的平均水平。华尔街日报呢就说，中国呀把经济增长率设在5.5%，主要呢是考虑到稳就业、保民生、防风险的需要。中国政府呢在严肃地对待需求收缩、供给冲击和预期转弱3重压力。联合早报说呀，把经济增长率设定为5.5%，凸显中国在国内经济现实和国际局势动荡双重压力下，仍然充满信心，稳定经济增长。那么英国的 BBC 说呀，把 GDP 设为5.5%呢，有点保守，大概是中国呢充分考虑到了地缘政治对经济带来的影响，对中国经济呢进一步转型预留了空间。英国卫报说，中国把经济增长率设在5.5%，表明经济政策的主旋律是稳定、稳定再稳定。中国经济呢是全球经济增长的关键驾驭者，也是这个中国社会稳定的关键。所以呢，这个中国强调经济稳定是头等大事。那么至于国防预算呢，海外媒体认为，今年中国军费比去年有所增加，但仍然呢比2019年7.5%的增幅要小。安全形势呢是越来越复杂，也迫使中国在国防研发方面呢增加开支。那么也有媒体认为在海峡两岸关系日益紧张的背景下，中国这个提高国防开支呢似乎是可以理解的。韩正副总理在接见港区全国政协委员时强调，中央支持香港有求必应，应攻尽攻。您是如何看？这是一个好问题。一些内地人呢不太了解援港抗疫的实情，一些海外媒体呢在歪曲这个中央援港抗疫的政策。韩正副总理的这8个字“有求必应，应攻尽攻”，那么高度概括了援港抗疫的核心所在。首先呢是有求必应，这里呢包含了这个4层含义。一是有求，要求中央和内地支援这个香港抗疫，这是香港特区政府呢首先提出的，并不是中央首先倡导的，更不是一些海外媒体所鼓噪的，是内地想把自己的抗疫模式强加给香港。特区政府在香港疫情有点失控以后，请求中央和内地支援，先是蔬菜、食品、生活用品保障，后来呢是医护人员和医疗用品，之后呢又请求在香港建立方舱医院等等。那么香港抗疫呢是特区政府主导的，需要什么呢？是由特区政府提出的。二是必应，只要特区政府提出要求，这个中央和内地呢就必然回应，能做到的马上做，不能马上做的，那么创造条件去做。你比如说呢，这个建立方舱医院和隔离设施，这个特区政府呢提出来以后呢，就发现这法律上有障碍，那么就按照香港紧急法案订立规例，那么让这一事这个事关香港抗疫的重要措施落地。3呢是应供，也就是凡是符合一国两制原则，同时呢符合内地和
这个香港法律的援助才可以提供。不同时符合内地和香港法律的，就不在这应供之列。你比如说呀，这内地的防疫专家赴港，他们呢只提供建议，协助香港同行工作，最终的决策呢还得由香港方面来定夺。这四呢是进贡，特区政府提出要求，而且符合内地和香港法律的应供人员和物资、药品等等，那么内地呢就尽量的提供，尽最大能力去供港。以前呀，这个内地供港物资和食品的运送呢，主要是这个陆路运输，货柜车是主力。现在呢，香港的疫情严重，这个货车司机呢总是感染病毒，那怎么保障这个供港物资呢？这个深圳、广州呢开通了海运航线，还开启了铁路运输，凡是香港要求的尽量满足。就是说呀，这个内地和香港抗疫在同一条船上，但是呢，两地的策略不同。香港呢有香港的抗疫方式，由这个特区政府主导，特区政府全权负责。内地所起的呢只是援助协助作用。现在呢有句话呀说得很好，同舟共济，一起乘落去。这个内地和香港呢坐在抗疫的一条船上，和衷共济，但是呢两地的抗疫策略是有所不同的。特区政府呢才是香港抗疫的终极责任者。好的，也谢谢陈先生跟我们共同在线分享您的观点，谢谢。今年的政府工作报告中，哪组数字最受关注？作为世界观察中国发展趋势的重要窗口，今年的中国两会有哪些议程备受瞩目？深圳卫视直播港澳台特别策划《外眼看两会》，第2期嘉宾呢是曾多次接受深圳卫视专访的中国改革有益奖章获得者、美国库恩基金会主席罗伯特·库恩。That stability is even more important, and this year is one of those years with the 20th National Congress of the Communist Party of China. Special sensitivities in terms of setting a roadmap for the next 2 to 3 decades of China's development. Both economically and geopolitically, socially, of course, all together. So that's why stability is very important. As China's percentage of world GDP continues to grow, that becomes even more important. What happens in China really affects the entire world. Various raw materials, iron, perhaps copper, world food supply, price of oil. I mean, everything where China is involved economically has huge impact. Many of the other topics, of course, showed the comprehensiveness of the work report, dealing with all aspects of China, with the volatile international situation. There are many actions and activities that are impinge upon China. China cannot isolate itself. 政府工作报告提出，今年国内生产总值预期增长目标为5.5%左右，这一数字引发外界关注。长期研究中国经济的库恩指出，今年这一目标较上年的6%以上有所下调，如此安排并不令人意外，折射出中国经济应对复杂局面的多重考量。China's overall economy last year was about $18 trillion. 5.5% of $18 trillion is just under $1 trillion of increase. And if you go back, just to pick a day, 2010, China's GDP was $6 trillion. And let's just say at that time, China's growth rate was 12%, which it wasn't, but 12% of $6 trillion is $720 billion, which is less than this year's this projected year 5.5%. I just take issue with those who would critique 5.5% superficially as saying it's a very low number. It's a distorting figure. And there are many other things in there, the percentage of investment versus consumption, export. So it's a complicated process. 库恩认为，无论从质还是量上，中国对今年经济工作并未放低要求。令他印象格外深刻的是，政府工作报告提出要依靠创新提高发展质量，着力培育专精特新企业。China looks to its small and medium-sized companies as the engines of growth, both in technology, jobs creation, etc. One statistic from the work report that impressed me is that the innovation
of and the investment in R&D in Chinese enterprises has grown by 15%. So that's significantly higher than the GDP. China recognizes that for it to continue its development, it has to have a new developmental model. It can't be on the old developmental model of producing cheap goods and low wages or relatively low wages. That just doesn't work anymore. 今年是美国前总统尼克松访华暨中美上海公报签署50周年。库恩在专访中对深圳卫视记者表示，他一直密切关注50年前中美的破冰之旅，并希望能够通过撰写回顾文章，反思当前中美关系面临的困难和挑战。U.S.-China relations have been getting worse over the last few years, even worse than the bad relations. Is that the common people in both countries have come to see that the other countries, in their perspective, the 80% range, maybe higher, of people in the U.S. who think that China is either an adverse competitor or an outright enemy. And this is almost double of the amount of negativity that historically was in place for several decades. And in China, a similar number feel that the U.S. is containing China, trying to keep China down. So we have this antagonism from the peoples in both countries, which is, to me, the most worrying factor, because that does influence politicians during this time of the 50th anniversary, when we should be using that to look upon the event in a very favorable way and use it to reflect on why we've had this problem. 库恩表示，尽管中美竞争一直存在，但新冠疫情无疑是一个导火索。在不少美国政客阴谋论的煽动下，民众被激怒，从而对中国产生敌对情绪。不过，库恩同时表示，共同应对新冠病毒这个人类的敌人，或许能够一定程度上修复中美关系。The best solution, and maybe the only solution to reignite a positive feeling between the United States and China and the people, would be an enemy of all people. And so we either had to get together or be subjugated or die. On a medical level, the epidemiologists and doctors in China and the US actually worked well together, but it was completely swamped by the politics involved, which is very sad. There are lots of commonalities that the US and China should work together on. Climate change is one, pandemics is another, international terrorism, protection of the oceans. There's many different topics. We should really look for small steps to improve U.S.-China relations. 中央驰援香港抗疫应急医院项目周日清晨正式开工，第一批管理人员及工人抵达后，现场施工进度如何？医院建成后又将如何提升香港救治新冠肺炎确诊患者的能力？深圳卫视特派记者陈诚现场直击。中央驰援香港抗疫应急医院项目周日清晨正式开工。该医院建成后可提供1000张床位，将进一步提升香港救治新冠肺炎确诊患者的能力。3月6号清晨6时许，随着中央原港应急医院建设配套设施临时钢栈桥完工通行，项目承建商中国建筑第一批200余名管理人员、1700余名工人通过钢栈桥抵达香港落马洲河套区项目所在地，拉开了中央援建香港应急医院项目大规模施工的序幕。目前呢，我们看到帐篷居场地已经完成了硬化，这些正在安装的帐篷每间可供18个人居住，一共建88顶。这些热火朝天的建设景象，让我们很难想象前一天这里还是一片荒芜。今天清晨入场的时候，一位彻夜未眠的工人与我们的采访团队交流，他说一天1440分钟，他要指挥1000辆车入场，1分多钟一辆。我们问他压力大吗？他说为了救命呀，要的。行走在这片工地中，你可以听到全国各地的乡音。这些来自五湖四海的人聚集到一起，为的只有一个目标，那就是助力香港抗疫。据了解，应急医院建成后可提供1000张床位，将进一步提升香港救治新冠肺炎确诊患者的能力。
在检测力量上，内地也给香港提供支援。2月17号，内地派出首批支援香港抗疫的流行病学专家组及移动核酸检测车到港，2辆移动 P2 加核酸检测车通过深圳湾口岸抵港。深圳卫视驻港记者周6晚间探访国家广东移动 P2 加核酸检测队，深入了解检测队抵港之后的工作，以及核酸检测车和物资保障车的具体情况。广东省国家突发急性传染病防控队副队长陈京雕介绍称，此次内地赴港支援的2辆移动 P2 加核酸检测车，其实就是移动的检测实验室。别看它个头不大，但是麻雀虽小，五脏俱全，它的功能非常齐备，覆盖整个核酸检测的全流程。我们整个核酸检测的这个全流程，包括几个分区，已经齐备这目前这个里面的配备的仪器设备，还有我们的人员配备的话，每天如果24小时不间歇运作的话呢，可以这个检测通量可以去到1500到2000管的这个检测量。此次核酸检测队赴港的第一个任务，就是2月18号前往香港深水埗石硖尾村的一栋围封强检的居民楼开展检测。陈京雕指出，核酸检测车具有灵活机动、反应迅速、安全高效的优势，但对电源和场地也有一定的需求。像那天晚上的话，我们是将2台车开到去，已经是晚上8点多，在当地这个社区的那个相关工作人员的那个支持下，我们很快就接通电源，把我们的检测设备也搬到车上去了。所以我们是10点钟就开始接收到第一批样品，那第一批样品我们就马上就投入检测，最后一批样本呢是凌晨12点半。那我们整个检测过程下来呢，从这个收样到这个检测结果的完成，大概要8到10个小时。广东省人民医院检验科副主任技师廖亚龙已经是2度赴港支援抗疫。上一次正值香港第3波疫情来袭，他作为先遣队的一员来到香港，对香港疫情情况进行前期的调研，制定全员筛查方案，给后续大部队进行培训等。廖亚龙表示，赴港支援的选拔队员条件是会说粤语的优先，然后党员优先。又一次赴港支援，廖亚龙告诉记者，除了做好自己的本职工作外，也会对个人防护小心小心再小心，让家里人放心。根据深圳卫健委数据，周6深圳新增17例本土确诊病例，新增60例境外输入确诊病例和4例境外输入无症状感染者，其中58例境外输入确诊病例和4例境外输入无症状感染者均为香港输入。当下深圳同时迎战3场战役：疫情防控阻击战、城市平稳运行保卫战和守护国门撑香港的突围战。为什么说深圳疫情太难了？此前受到国务院联防联控机制专家高度肯定的深圳以空间抢时间防疫战法，为何一定能够跑赢新冠病毒？深圳卫视专访香港大学深圳医院院长卢宠茂，来听听他的解读。目前深圳疫情防控是面临比较大的压力，那您认为深圳疫情为什么会在短时间内迅速传播开来呢？这个很明显也是跟香港的疫情有很大关系的，因为香港跟这个深圳的关系是非常密切的，那每天都有不单是旅客从香港过来，也有这个货运，有那些货车司机、跨境货车司机过关。那么这个也是对深圳带来的这个疫情的风险。香港大学深圳医院院长卢宠茂指出，近期深圳疫情防控面临较大压力，疫情短时间内迅速传播，主要是因为深圳承受了2大难点，非常不容易。那么深圳呢，所以在这个香港这波疫情里面呢，其实有2个难点，一个就是要预防香港的疫情呢会倒灌到深圳来，但是另外一方面呢，也要保障香港的这个物资的供应。也有很多人说，深圳为什么不封关啊？就干脆把这个路堵死啊，就不会产生这样的情况了。就您怎么去看待这样的声音呢？因为两地确实是太密切了，什么事情发生在一个地方的身上，都会影响到另外一方的，就好像2兄弟啊。那么所以在这个时候呢，我理解大家也应该是正面一点去想一下，其实两地是唇齿相依的，我们2个城市这个没办法分开的。香港也跟深圳之间也不可能去封关。长远来讲，最终长远要把这个输入的风险
也减低的话，就要靠香港的疫情防控了。当前，深圳和香港都在与奥密克戎变异毒株赛跑。深圳正以空间抢时间的防疫战术，快速排查新冠病人，切断传播途径。卢宠茂认为，深圳的防疫做得非常到位，也是必须要采取的措施。现在按照3区划分实施精准防控，意味着封控区、管控区、防范区内的生活会受到一定影响，但疫情控制好后，生活就可以恢复正常。那面对深圳的疫情，目前深圳市政府是坚持落实动态清零，包括实行了封控区、管控区、防范区这样不同程度的禁足管控措施，也提出了以空间抢时间这样一个防疫概念。那对于这种防疫措施，您怎么评价呢？我觉得是非常成功的，也必须的去采用的。我其实在香港也提出了很多次了，这种精准的防控是非常重要。那么要是人与人之间阻断了这个传播，这个病毒都会减低，然后我们就可以达至到动态清零了。这个深圳在这个防疫方面确实做到非常的到位，也非常精准的。虽然是有不同的地点有疫情出现，但是在这个疫情防控里面呢，也真正做到了是精准的防控。没有需要影响到整个城市，都是某些的这个封控区、管控区去影响。一旦那个疫情控制好了，就可以解封，这个居民就可以恢复正常。深圳应该把深圳的经验介绍到香港去，把那些的落地在香港。只要香港把疫情控制好，深圳才可以彻底的把这个疫情控制，不会再出现一些输入的个案。以空间抢时间能够切断传播途径，但是我们也发现它确实给很多深圳市民带来了不便，也在一定程度上影响了我们的社会生产和经济。那许多深圳市民也感受到了防疫的疲劳。那对于这种心态，您觉得我们怎么样来克服呢？疲劳我理解，但是确实大家要保持清醒。这个 Omicron 呢，它是传播力非常高的，一下子控制不好了，就出现了好像香港的局面。深圳的居民真的要想一下，深圳想不想出现好像香港这种情况？只要大家疲劳一点，这个在防疫方面稍微放松一点，就有可能出现好像香港这个情况。